我告诉你，自从你走了以后，我就已经习惯了自己一个人解决所有的问题了。还在忙吗？什么时候回家？是太忙了，还是不想理我？啊，抱歉，玲玲，这么晚来打扰你们。我在国外看新闻，看到小朱最近出了点状况，所以想来看看他。谢谢您，阿姨。不过林一周现在不在，要不您明天再过来吧。哦，他可能是在忙工作吧。玲玲，如果方便的话，我想进去等等他，可以吗？对不起，阿姨，我不想让林一周不高兴。是这样，我明天呢就要坐飞机离开了，临走前我想见见他。啊，你别误会，我这次来没有任何其他目的，只是作为一个母亲想看看自己的儿子。我知道在小周心里我已经丧失了关心他的权利，可是你是最关心他的人，你应该能理解我的感受。您先进来吧，正好我也有事想要问您。嗯。阿姨，您还记得这张照片吗？这是小周小时候，真可爱。那你知道他手里拿的是什么吗？阿姨，您真的相信您自己说的话吗？您怎么想的我一定不知道，但您连和他最珍贵的记忆都不记得了，那我不知道还有什么能够证明您的爱。您不觉得这样太不公平了吗？玲玲，你这话是……你来干什么？小周，你回来了，阿姨是过来看你的。我上次说的不够清楚吗？我不想再见到你，南夫人。小周，你别激动，我不是来跟你谈生意的，我只是听说你这边出了点状况，想来看看你。那我真的是要感谢你了，谢谢你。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你不需要来看我。小周，我到底是你的妈妈，我也关心你，我也相信你。关心我？相信我，我告诉你，自从你走了以后，我就已经习惯了自己一个人解决所有的问题了。小周，我……行了，南夫人，你别说了。我……别说了。我最后一次告诉你，我不希望你再来打搅我的生活。到家里，我是不是应该让他早点离开？毕竟我知道你不想见到他。不是你的错，是我自己的问题。其实有些事情说出来会比憋在心里好很多。其实一直以来，在旁人看来，我的家庭给了我超越常人的优越成长环境，这也导致了我好像就不被允许有任何的不满意和抱怨。每一次我只要表现出脆弱，他们就会觉得你凭什么。其实今天的事也未尝不是一件好事，发现委屈和痛苦哪怕只有一点点，也好过你自己默默地忍受这些痛苦这么多年。就算你选择逃避忘记过去，可过去不会忘记你，依然会影响你的未来。
与其这样，不如选择迈出一步，和你自己和解。和自己和解。木木，谢谢你一直陪在我身边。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其实我没有你说的那么好，如果我真的为你考虑，在姚良的事情上我就不应该怀疑你。那天所有的事情跟商量好似的一起发生，是我太冲动了，我也真的很后悔。不管怎样，我不应该怀疑你，也不能让你一个人独自面对这些。我保证以后不会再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了。林一舟，对不起啊。其实这几天我也想了很多，很多事我不应该瞒着你，可能是我表达爱的方式不对。我以为不让你知道就是在保护你，以为帮你做了决定就是为你好，你能够站在我的角度为我思考，而我却好像忽略了你的感受，所以该说对不起的人是我。木木，对不起。那现在木还能成舟吗？你说什么？没听清。我是说，我们和好吧。傻瓜，木早已成舟。